酒里下了浪荡子，放心，不是毒药。京城市的迷魂窟会骗人的女人呀，不要太多。你招了我的道，以后也好长个记性。相遇就是偶然的事，比如你我。离开则是必然的事，比如现在，既然姑娘不让走前门，那我便翻窗出去了，告辞。啊，你这是闹哪出啊？果然韶华易逝，女人老了留不住容颜，也留不住薄情人。不是，你能不能先别哭啊？不是我把你弄哭的吧？你到底想要我怎么样吗？你说。你来这儿，不喝一滴酒水就走，我这明伶的脸面，真是丢尽了。不就是喝酒吗？我喝不就完了？你看，这不就喝了吗？酒是好物，催人动情。那还真不是，喝酒可以壮胆说话，喝多可以一觉睡到天亮，动情那是不可能的。那是因为你没有和对的人喝。你说什么？凑近些，我跟你说。不行，我还是先走了。你下药？酒里下了浪荡子，放心，不是毒药。京城市的迷魂窟会骗人的女人呀，不要太多。你招了我的道，以后也好长个记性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呀，我想让你懂女人。要不是看你是个女人，我早打你了。我要回去。你要是能爬着出去，我也不拦你。我能，姑娘手无寸铁，这是欺人太甚！